是叔叔。今天呢，你看到我没有化妆，就证明我今天又要做一个化妆的视频。那今天化妆视频所用到的所有的东西呢，都是我新买的。昨天去逛那个 Sephora， 就买了好多奇奇怪怪一堆有的没的的，然后就买了很多的刷子，然后我就觉得刷子，我就想试一下那个 Innisfree 悦诗风吟这个牌子的刷子，我就买了1、2、3、4、5、6个刷子，海绵蛋。这个 Benefit 的高光跟那个 Make Up Forever 的遮瑕，然后再来一个就是 Sephora 的那个眼线笔。哇，我的眼睛真的好肿，因为我刚才看了那个在电脑上看了那个前任3，哭的我嘞。还有一些什么可以跟大家分享哦，还有我就买了一些内衣，到时候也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觉得这个牌子还不错。我的最爱雅诗兰黛，然后呢，就点在这些地方。其实并没有显得我的皮肤比较红，但是我觉得这个小锤子哦，好像并不是很好用。因为我其实一直都不知道自己不太用美妆蛋，因为我觉得它美妆蛋真的很吸我的粉底，然后就到最后的话，其实我用了很多粉底，但是那个效果却没有我手拍在脸上的那么好，所以我一直都没有怎么用美妆蛋。但这个的话，我觉得它的效果也就是没有很出彩，我觉得这个美妆蛋效果，还是说我的用法不对，我不知道。那这个也就是 Make Up Forever 的遮瑕，我现在来试一下给大家。我买的这个遮瑕呢是 Y31 号，就是稍微的比我肤色要深一点点，因为我是要遮在下面，你不能太白哦，不然就会变得很奇怪。我这个人就是比较适合用手来直接。这个遮瑕非常不错，这个遮瑕非常的不错，贵，非常的不错。大家有看到不一样吗？我觉得还蛮大不一样的，非常的不错。我刚才就是拿镜子细看了一下，也不会有卡粉的现状，不会就是有一些遮瑕会太干的话，它就会卡在这里，没有，我觉得很好，非常不错。这个算是买对了。好，这个遮瑕产品用完了，我们就拆一个我的刷子来用一下。你们看，哇，刷子的毛非常舒服，非常舒服。跟你们说，这刷子真的不错。非常的轻柔，非常舒服。我的妈呀，我觉得很不错哦，这个刷子。这还不错哦，就让我一直刷我自己吧。散粉刷之后呢，我们就来试一下这个腮红刷。好，我们来试一下。好，粘粉能力很不了得。哇，这个粘粉能力很强啊！我感觉我像是被人打了一拳哦！我的妈呀，下手太重！知道为什么我一下有这么重吗？因为我以前那个刷子不太粘粉，所以我就有点惯性的就是沾完了这边又沾那边，所以我就现在天呐，搞得像狗屁股一样。结果大家我只能两边都换成这样。你看，如果你是粘少量的话呢，其实还不错的，它其实。就是你基本上捏一点点，它就会有这个效果。我觉得这个刷子其实大家不要看我这边，好像被人打中，这边是我实在是一个下手太重。我跟他说这个位置的模样，然后我现在试着就用它的高光直接打在我这个上面，会不会有提亮的感觉呢？我打在这。大家有没有看到？见证奇迹的时候出现了，大家看到这个自然的光泽了吗？看到吗？我觉得这个还不错，即便是正面的话，你也看到这边有个自然的光泽在，而且它粉的话没有特别的，就是闪，然后比较自然的这一种，我觉得还不错。那我现在 Make Up Forever 的阴影这一款的颜色是Let me check， 是 S112 这一款的颜色。然后我现在来给大家试一下，看它打阴影好不好用。这个颜色呢，我觉得还蛮适合打阴影的，因为它非常浅，你就基本上不会出错，就是
你少的话你就补一点就好了。看到太多你是日常光照，用了那个 A 眼膜的话，就可能你照相的时候可能是你日常的时候你用那么大眼放，当你在日光下没有说就是有那个暗色系给你就是遮的话，你真的是非常明显的看得到你脸上画的这一边是高光打满，然后这边就是两涂黑的那种，就很 OK 了。其实，在镜头上你可能会觉得好像改变不大，但其实肉眼的我其实已经觉得你看这个颧骨的位置它已经有凹进去了，我觉得还不错。这一款是 S112这个色号。那我现在在想，由于这是需要把妆补完这个开展或者事情，可能会比较好一点，不然它可能会有减色。这样说吧。Hello， 我回来了，我就稍微的把我的妆补了一下啊，让我看上去不要太过的奇怪。那我今天的彩妆分享就大概就是这一些，然后还有就是这个面膜也还是 Innisfree 的，就是西兰花的面膜效果还不错，然后它的补水能力也还蛮好的。因为我是我男朋友用完之后，我发现他的脸居然不脱皮了，脱了1个星期的皮。然后所以的话，我觉得这款大家也可以去买。然后呢，我的彩妆大概买到这些就是这些，然后他还送了我一个这种 T 恤。哦，不是一个 T 恤，是一个包，Smoothie 的包还不错这个蛮好用，而且后面还有个2.08克重 ，happy。照片的我跟他说我要给他介绍一个内衣的品牌，然后这个牌子呢就叫La Senza， 看到了吗？La Senza.com。然后呢，我刚才上网看了一下，它是可以寄去国内的，所以的话，我给大家介绍这个网站也没有问题，就是如果你们喜欢的话都可以买。那个就是很少女啊，就是他们的款式都很少女，然后有一些又很性感，就比较适合我这个年龄，就是25到30这个年龄的女生穿，我觉得都很好看。然后特别关键是它穿上去呢，没有特别的，就是把你的胸挤的，就是变形的那种，让你就是聚拢，但是它又会有一定的就是聚拢效果，就比较自然的。然后我觉得又时尚又好看，I like it。然后就是我买了一套这种，然后它的小裤裤最近在打折，我昨天去看的时候，哇，真的是。把我男朋友开心死啊，把我老公开心死了，因为他家有很多这种就是比较年轻人喜欢穿的，比较就是有点小性感的，然后比较小号一点的，然后呢可以就是怎么说，你比如说穿那种比较紧身一点牛仔裤啊，你不希望你的就是在后面看会有那2个就是屁股蛋被那个内裤就是勒到的那个痕迹的话，我其实最建议你穿的还是这种比较小号一点的，不要把屁股包得太紧的这种。那我就是看中了几款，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希望。我这个是比较健康的分享，希望大家不要想多了。就是比如说这一款，我觉得很可爱，它旁边都是有这种就是有这种绳子的，就是又性感，然后但它后面它就是比较性感，它就是一个丁字裤，其实后面是这样一条线。但是你只要穿这个，你穿牛仔裤的话，你就绝对不会看到那2个就是屁股蛋被就是勒住的那个痕迹。我觉得穿这种还蛮性感的，尤其是如果你还有了男朋友的话，对不对？然后大概我就是买了10条这种风格的内裤，比如说像这个啦，就小到已经就是小到实在是太可爱了，所以我就把它买了，然后我也觉得很可爱，回家试了一下，老婆也很喜欢，那就是大概什么色系的我都买了吧，就是这种 ，well。我觉得很可爱，反正就是看大家有没有对这一种就是这一款的内衣比较喜欢的话，其实你就可以去这个网站上买。到时候我会在我的视频下面放上那个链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当然，我这些视频里面所说的所有东西都不是广告，都是我昨天逛街的时候偶然发现的这些东西，然后过来跟大家做这个视频跟大家分享的。那 OK， 我看好像就没有什么可以跟大家再分享的啦。就这么多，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非常简单、非常粗糙的一个视频，那希望大家会喜欢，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